很多人做 YouTube 最花时间的其实不是剪辑，而是3件事情：想话题、想标题以及想脚本。所以后来我就做了一件事情，我用 AI 自己做了3个工具。现在我做影片之前，几分钟就可以完成话题的判断、标题的决策以及脚本结构。这3个工具其实就是我自己做的 Custom GPT。如果你没有听过这个东西，其实很简单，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被你设定好思考方式的 AI 助手。你先去告诉他怎么去分析问题，怎么去做出判断，之后在你每次使用的时候，它就会按照这个方式来帮助你做出决策。所以我现在做影片基本上都会先问这3个 GPT， 第一个来帮助我去判断标题，第二个来帮助我去分析话题，第三个来帮助我去整理影片的脚本结构。今天我就把这3个我每天都在用的 GPT 完整的去分享给你。Hi， 我是 Grayson， 这频道就要分享如何去透过内容创作建立可持续的收入系统。如果你也想把创作变成是一个长期经营的事业，一定要记得订阅我频道。很多人以为做 YouTube 最花时间的是影片剪辑，但其实不是的，最花时间的是决策。比如说今天我到底要拍什么，这个话题到底值不值得拍，2个标题到底选哪一个会比较好，脚本应该怎么开始，这些问题如果说每次都是靠自己想，会浪费你非常多的时间。而且更麻烦的是，很多时候我们都会做错决策，你可能花了2天去做出了一支影片，但是结果呢，观众根本就不想点开。所以呢，我就开始尝试做了一件事情，把这些决策的流程变成一个 AI 的系统。最后我就做出了这3个 GPT。第一个 GPT 它叫做影片标题决策顾问。因为很多创作者其实都有一个情况，你可能已经想出了3个、5个，甚至是10个标题，但问题是你并不知道哪一个是最好的。这个 GPT 它的作用呢，就是我可以把几个标题丢进去，然后它会帮助我去从几个角度去分析它的点击潜力，它的好奇度是否清晰，是否容易被理解，最后来帮助我选出最值得拍的一个标题。这个呢，其实就帮助我省了非常多的时间了，因为以前我可能就会纠结1个小时，现在几分钟就能够做决定。我需要告诉这个 GPT 我的频道的一些情况，包括你要告诉他你这部影片想要去做什么主题，或者说你有一些内容大纲，你可以告诉他。然后呢，你现在的频道的阶段是怎么样的，你想要去做长影片还是短影片，有没有已经暂定的影片标题。那这边呢，我就把我的想法去告诉他了。那我的这部影片它的主题呢，就是如何去快速的去获得频道第一个1000订阅的5个方法。那我频道订阅呢是5000加以上的，那我想做出长影片。接着呢，他就进入到了标题顾问的模式了，来帮助我做出一些判断。接下来呢，就提供给我一些非常吸引观众的标题了。它分为了不同种类。首先呢，就是情绪共鸣型的。第一个1000订阅，我当时其实没想做 YouTube， 那也告诉我这个标题为什么会被点，那就打破了成功一定很有计划的迷思，降低了观众的心理防御，然后也顺便告诉我缩图的文字方向是什么了。还有呢，问题导向型的，为什么努力拍片订阅数还是上不去1000？为什么会被点呢？因为精准的命中了有在做但是没回报的挫折族群。还有呢，就是结果导向型的，我用这5个方法撑过了最难熬的前1000订阅。还有呢，错误对比型的，订阅破不了1000，多半不是演算法的问题。还有呢，就是反直觉打破迷思型的，第一个1000订阅，关键不是内容品质。为什么会被点呢？因为它直接打脸创作者最深的信仰。那它也帮助我总结出了从这么多标题里面，他最想推荐给我的标题。那有2个他最推荐的标题。那底下呢，他也告诉我他接下来可以做哪些事情。那这边呢，因为我是喜欢结果导向型的标题的，我就直接再让他给我5个类似的标题。那接下来呢，他就给我5个类似的结果导向型的标题了。然后呢，他能够帮助我选出最容易被点，以及呢最好做缩图的一个。那这个标题呢，就是最容易被点，同时呢缩图也是最好制作的一个标题了。第二个 GPT
他是影片话题决策顾问。很多创作者他们做影片其实不是不努力，而是常常拍了一些观众根本就不会点击的内容。所以这个 GPT 它的作用就是，当我想到一个影片主题的时候，我会让它去帮我分析这个话题它是否是有搜索需求的，是否会有观众痛点，是否容易做出点击。如果不适合拍，我就直接换题目。这其实就帮我避免了一件事情，浪费几天的时间做一支没有人想要去看的影片。那现在呢，大家看到就是我的影片话题的决策顾问 GPT。那我已经把它都训练好了。那首先呢，我需要去提供给他5项关键的资讯。首先呢，就是频道主题，然后呢，频道的订阅数，以及呢，这次内容它的主要目标是什么？还有呢，就是我要去做长片还是短片，或者2个都是，以及呢，是否有想去推广的产品或者服务，这些呢都是能够非常简单的，甚至说一句话去描述一下情况就可以开始使用了。那在这里呢，我就简单的描述了一下，接着呢，他就帮我判断出了我现在频道的情况，作为一个首轮的设计基础。然后在这底下呢，就推荐给我10个影片的话题了，因为我在这边去告诉他，我这次的内容主要的目标就是要拉新流量，所以他推荐给我可以直接拍的 YouTube 影片的话题呢，都是拉新流量导向的。比如说第一个，我看过300个 YouTube 频道之后，发现90%的人都死在了同一个地方。那他也告诉我，这是一个强烈的群体代入感。你不是不努力，是一开始就选错了。那适合的阶段呢，就是500加的订阅数到5万订阅数，变现潜力呢是5颗星的，未来呢是可以延伸成为频道的体检和顾问的。那接下来呢，是为什么你的影片内容不差却永远推不出去？真正的原因只有一个。那你可以看到有很多的影片话题呢，都是非常适用于我频道去收获到新的观众的。那接下来呢，我就可以做这3步，或者说我直接去问其他的问题都是可以的。那我就按照他给我的说法，比如说我选 B， 让他去帮助我判断最值得优先拍的3个影片话题，然后在底下呢，他就帮助我选择了3个最适合我先拍的影片话题了。然后第一优先的呢，就是这个，我看过300个 YouTube 频道之后，发现了90%的人都死在了同一个地方，然后还要告诉我为什么他会选择这个让我先去拍。所以这个我定制化的 GPT 呢，它就像是我的一个顾问一样，它能够告诉我应该怎么做，应该要输入哪些信息，然后它会给我一个非常完整的解答，这就会让我非常有方向性的，并且这个方向我是知道是正确的，让我在创作过程中呢，不仅节省了很多时间，同时我的信心呢是增加的。我知道按照这个方向去创作内容呢，是更容易受到观众的关注的，也能够更加好的让算法推荐给更多观众。第3个 GPT 是影片脚本生成顾问。很多人做影片会卡在一个地方，他们不知道应该怎么开始去写影片的脚本，所以这个 GPT 它的作用不是说帮我直接写出完整的脚本，而是它能够快速的去帮助我去生成影片它的结构、它的主要内容框架以及它的重点段落，这样我就不用每一次都是从一张白纸开始了。对于创作者来说，最困难的通常不是写内容，而是开始。所以有了这个 GPT， 我通常几分钟就可以生成一个完整的影片框架了，然后根据这个框架，我再加入一些我自己的内容。那在话题、标题都做好之后呢，我就可以使用我的另外一个的 GPT， 它是一个脚本生成顾问的 GPT。那首先呢，我就可以告诉他，我这部影片它的主题、想法、大纲，零散一点的信息呢都是可以的，有没有暂定的标题，以及呢，我希望观众看完之后会做什么。就是说，你就输入一句话呢，它也是能够去帮助你给出很多的信息的。那这边呢，我就给他了一些影片的信息了。我想要去帮助 YouTube 的新手快速的去达成他的频道第一个1000订阅，并且呢，要是最简单但是有效的方式。我想到了一个标题，没有爆片，我这样累积到了第一个1000订阅。那我希望观众在看完之后呢，他会认可我的能力，觉得我的影片是有价值的，从而呢就能够订阅我频道。接下来呢，他就开始思考了，他做出了这些频道的定位假设，然后呢，影片的定位在这边，影片的开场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呢，我就训练了他，能够去给我不同的影片的开场，让我能够在一开始的时候呢，就吸引到观众的注意力。那这边呢是有3种不同类型的影片开场的，有情绪共鸣版的。如果说你现在拍 YouTube，每
每支影片只有几十个观看，没爆片没留言，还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不适合。我想跟你说，我也是这样走到第一个1000订阅的。短短几句话的开场就能够快速的让观众觉得我是理解他们现在的痛点的。还有呢就是反直觉版以及呢结果导向版。那接下来呢就展示给我完整的组织稿了。这是第一段内容，有告诉我这段内容它的目的是什么。第一段呢就是校正新手对于1000订阅的错误幻想，具体内容以及呢转场句。然后是第二段，它的目的是给一个可执行的心法框架。第3段、第4段、第5段、第6段，以及最后结尾的行动呼吁，有一个比较软的行动呼吁，还有一个订阅导向的行动呼吁。你可以看到这个脚本呢是非常完整的，把所有的架构呢都告诉我了，以及呢他已经把我的时间戳呢都已经写下来了，时间戳的命名都在这边，还告诉我在制作影片的过程中呢，你可以用哪些笔友画面的提示在你影片里面，以及呢如果说我要去把它拆解成不同的 YouTube 短片，我应该怎么拆解，这个呢就能够去给我很多的思路去创作影片。同时呢我影片制作的效率呢是非常高的。他还问我要把这部影片去偏情绪共鸣型，还是高含金量的教学型，或者说故事叙述型，他可以根据我的选择呢再进行调一版。那我这边呢是想要让他把影片做成一个偏高含金量的教学版的，有实际可以运用的方法。那影片的长度呢我想增加一些，大概是在10到12分钟的。那接下来呢他就帮助我去做出了另外一个版本了，你可以看到呢是越来越完整的。其实很多人会问一个问题，那为什么不直接用 ChatGPT 呢？原因很简单，如果每次都是重新打提示词，其实还是很麻烦的。但是像这种 Custom GPT 它的好处就是我已经把思考方式、判断逻辑以及分析框架全部都放进去了，所以我只需要去输入问题就可以得到我想要的分析方式。这其实就像是我把自己的工作流程变成了一个 AI 的工具。如果说你现在也在进 YouTube， 或者你常常卡在3件事情，你不知道要拍什么话题，你不知道标题怎么写，或者你的影片脚本每次都是从零开始的，其实你也可以像我一样把这些思考的流程变成一个 AI 的工具，这样你每次做影片之前只需要问几个问题，就可以很快得到一个清晰的方向。如果你想直接使用我现在用的这3个 GPT， 我也已经把它整理成了一个 GPT 的套组，你只需要打开就可以使用，来帮助你快速的去想出影片的话题，去判断标题，以及呢生成脚本结构。链接我会放到影片的下方。另外，如果说你也好奇一件事情，为什么有些影片一发出去就开始被推荐了，但是有些影片很快就被算法放弃？我之前呢有做这支影片，它是专门解析了 YouTube 它在推荐影片的时候判断的逻辑。如果说你还没有看过，我非常建议你接下去去看这部影片。看完之后呢，你就会更加清楚 YouTube 到底是怎么决定要不要继续推荐一支影片的。那我在那部影片等你。